大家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尤伯牧师。今天5月4号的在家会主，我们要来看到那日，记载在以赛亚书的26章20到27章13节，这是我们今天要看的经文。那我们来看今天的金句，在27章的12节这样说：以色列民啊，到那日，上主要从幼发拉底河到埃及边境，把你们一个一个地召集来，像把麦子和糠秕分开一样。经文分为3部分，第一部分是上帝要从他的居所来，到那日，上帝要刑罚敌对他的势力。最后一部分是在讲上帝要拯救他的子民。本章主要是论述到那日，就是上帝所定的那一日，上帝要从他的居所出来，要刑罚人的罪孽及敌对他的势力。上帝在审判日要展现救赎能力的高潮，使以色列能够得救。先知他劝勉上帝的子民要耐心等待上帝应许的应验。先知他并用坚硬、有能力、大3个形容词来形容上帝的刀，就是他惩罚的工具。上帝必得胜，他要把邪恶的政权消灭。上帝的子民要被更新，即透过审判得着救赎。圣经多次用葡萄园比喻以色列，而耶和华是看守葡萄园的。上帝时时浇灌，细心照顾，免得葡萄园受损害。但葡萄园中长出荆棘和蒺藜的时候，上帝便要对付它，把它们连根拔起，并且烧毁它们，好使所种植的能够扎根、开花结果。在此之前，除去蒺藜的同时，他的子民因为他们愚昧无知，离开真神，转而敬拜亚舍拉和日像，就是太阳柱像。以色列他们要遭遇的下场，就是拜偶像的场所要全被毁灭，城池荒废，牲畜在城镇中吃光树枝。在27章的12到13节，却又一许在刑罚之后，以色列又要重新被招聚。第9节也暗示这样的处罚之后，便有赦免以色列的罪。最后上帝也要透过以色列使祝福能够临到万国，他们的果实必充满世界。上帝要将分散的百姓一一聚集，使耶路撒冷成为敬拜的中心，能够吸引亚述及埃及地的人前来敬拜上帝。默想在我们个人的生命当中，我们思想有没有什么荆棘或者是蒺藜这些无用之物必须被焚烧除掉的，才能够结出美好的果实呢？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因你的慈爱使我们的罪能够被赦免，因你在十字架上的救赎，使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上帝施恩的座前，一起敬拜，成为天父上帝所爱的儿女。感谢主耶稣的恩典，帮助我们能够活出生命的美好，也能够成为众人的祝福。我们这样祷告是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您的收听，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并给我们好评。我是尤伯牧师，祝福您一天充满平安喜乐。我们下次再见。